上次做完一个你的草莓是不是这样死的关于浇水的视频之后，很多朋友会接着问我，你说的干了再浇水，湿了不浇水，到底什么是干，什么才是湿，到底什么时候再浇水呢？对于这个问题呢，我今天再做一个更详细的视频吧，因为有些朋友确实是小白，他们对浇水的火候实在是拿捏不准。这样的话，刚种草莓的朋友，你们还是要仔细的看一看。所谓的草莓浇水有两种方式，一种方式是见干见湿的浇，就是等它基本上快干了，再一次性的把水浇透。另外一种方式呢，就是小水勤浇，每天都浇，或者是隔一天浇一次，也或者是隔2天浇一次。也有人会问我，你说的浇水到底是几天浇一次呀？是4天浇一次呀？还是5天浇一次呀？还是2天浇一次？这个问题还是要说一下，因为我们中国这么大，从南到北，几乎是从北极到了南极，所以说温度不一样，干湿度不一样，包括你的机制不一样，浇水的情况是没有办法以天来计算的。刚刚我分析了2种浇水的方法，一种是基本上干透了再浇透水，另外一种方法是隔一段时间少浇一点水。浇透水的这种情况呢，是你所处的地方湿度相对比较小。如果你没有湿度计，你也可以看天气预报，上面会预报的湿度在60甚至是50以内，这样的话湿度不算很大。这样的话你可以一次性的浇透水，土壤它不会一直的非常的湿，含水率非常的高，导致闷根沤根的情况。如果你所在的地方湿度一直是在60以上，甚至是70、80的情况，这样的话你浇水每一次就不要彻底浇透。至于土壤什么叫干，什么叫湿，简单的说一下，有经验的种花的花友他们会知道。我们拿2盆草莓来举例子吧，找了2盆叶子比较少的草莓。我们看这一盆，这个土我们把它抓起来，我们用手捏一下，捏完了之后它还是粉末，很容易就变成了粉末，这样的话就是已经干透了。这样的情况就可以浇水了。特别是有些土你用指头抠都抠不动，已经板结了，那就是彻底干透了。我们再看这一盆，明显的摸一摸，土是有一定湿度的，然后抓出来土，用手握一下，看到了吗？握完之后土还是成结块的，然后用手抖一抖，也不是成颗粒的，这样的土还是有相对湿度的，我们就不需要浇它。甚至是有些土你用手握它，明显的能握出水分，那样的话就更不用浇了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不要问我几天浇一次水了，我们一定要用手用眼睛来感觉，来观察土壤到底是否湿，它是否需要浇水。因为我跟大家已经重复了太多次了，包括说的小马过河的故事，浇水不是别人怎么浇你也怎么浇，不是别人几天浇一次你也几天浇一次，别人一次浇透你也一次浇透，你一定是要跟你所处的环境和你所用的机制，根据实际情况来合理的结合，才能种好草莓。既然你想种到自己想吃的草莓果子，那咱们一定要用心。还是跟大家说一下，浇水你要用眼睛看，你要用手去摸土壤的湿度情况，根据这些情况你再来浇水。再有一点，我之前做视频说的，宁愿干也不要湿，但是我们不要每次等到土彻底干的时候再去浇水，那样的话会让草莓的根系和草莓的叶片早衰。我们在有了一定的经验的时候，知道再过多长时间，比如说再过1天2天，草莓的土就会彻底干透，那我们就提前1天或者2天来浇水根据土壤湿度和我们外界环境的湿度情况，再决定是浇透了水还是相对的小水勤浇。
这个要总结出来根据自己实际环境的一套经验，不要完全跟别人一起走，不然的话，我吃草莓，你可能看的就是草。现在开始问问题的朋友会越来越多，有的时候我不能及时的回复，也希望大家给予一定的谅解。如果我能看到，在我所知道的范围内，尽量的跟大家一一的解释和说明。有些问题呢，之前我做视频已经说的比较清楚的时候，希望把我过往的视频看完了，记住了，明白了，然后再来提问一些新的问题，不要拿我之前做过视频的问题，说过反复强调很多次的问题再拿过来问我，那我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就这个问题来针对每一个人去回答。苗床上的花絮长得是越来越长了，已经开始往外抽花絮了。这一颗没注意啊，已经结了3个果了。现在看小蚂蚁是在上面吃它的花粉啊，这样也起到一个授粉的作用。其他的也开始陆陆续续的有花苞，这就是整个苗床上的一个情况。如果你喜欢草莓，如果你喜欢种草莓，请关注跟草莓死磕到底的手艺人飞宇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